Honey, we got a moon that's full and a dance floor made of grass. Your blue eyes make me wanna make this evening last. Put on an old song, put on that new dress. Tomorrow's coming, but it ain't here yet. We got stars outside, just you and I. I got this feeling.百节好合，阿妹准备回家生小孩哈。啊，手指金金金，阿母拢会甘心，阿母若甘心，乌头就会把咱变黄金。舍不得见你。今天晚上我娶定你了。Eric， 你要娶可妮，真要先过我这一关哦。这关叫做《爱的记忆》，第一题，第一次约会的新娘，新娘的电话号码09。我真背不出来。Eric 的台语好不好？不好。那我们今天就是要考台语啦，用台语跟其他伴郎沟通好。我已是真实。哎，我在摆上。伊会放电，一只就四只就够追。来过了吗？30秒凑出900。这个我有准备。哎，你很机车哦。快点，找一块。没有找，没有找。一，好。宇真，我要跟你说，其实我一直以来都不是一个很体贴的人。可是最后我还是决定要娶你，因为我觉得你其实对我容忍比我对你的更多。那其实我很感谢你嫁给我，对，那这个我以后我答应你，我一定会对你很好。说到做到。对。阿妈妈就是很谢谢你把那个宇真养二十年养到这么大。那他未来就是不用担心，交给我，我会好好的照顾他。谢谢。对，那真的放心把他交给我吧。好，妈，谢谢你照顾我了24年，我要嫁了，你不用担心我了。我知道你养我很大很辛苦，我很谢谢你。你也不用再担心我，因为我找到一个好老公，所以我希望你可以好好照顾自己。然后阿妈你身体也要顾好，不要让我担心，你们都是我最重要的亲人，我最舍不得的人，希望我幸福，你们也幸福快乐。谢谢阿妈。很好，找到一个好老公，妈妈很高兴。谢谢。